各位同学大家好，这个章节我们会来认识石粉粘土基本的技法。首先是量土器，取出我们需要的土量，揉搓粘土。尽量5只手指头打开，撑出掌心，手掌出力揉圆。一开始雕塑的土团，我们会大致揉到均匀光滑。再捏塑到我们需要的形状。这次主要是练习小动物，所以我们会需要很多五官、手脚的制作练习。手脚主要的技法有2种，第一种就是额外取土团，在接着上。使用此技法的第一个步骤，需要先准备需要的土团，然后将粘贴的地方沾水，将土团粘上，再使用细工棒将粘贴的地方处2个土团交错抹平。透过这样的方式，将两边的粘土混合接着在一起。第二种方式是利用雕塑工具或是剪刀，将土团裁切雕塑，再进行修整。
接下来讲解粘土打磨的方法。打磨的时候放置桌面，画圆弧动作。我们会准备美甲用的磨甲片，如果是用黑色的砂纸，作品会变黑。系数准备100、150、300都可以，也可以准备 3M 的海绵砂纸。以上这些基本技法没问题的话，下一个章节我们就要讲基本的上色方法了。